阿公，你真的没有开车啊？那我们要怎么样去 Charles 那里吃沙巴生肉面啊？你付 taxi 钱啊？我跟你说，虽然老板是本地人，但是他们可是特地去到沙巴取经，所以保证无论制作方式或是味道，都充满沙巴的口味哦。这个生肉面的由来其实是从沙巴豆腐面传过来的，基本上就是他们的早餐啊，甚至于是每一餐他们平时所吃的东西，其实是由我们三个好朋友组成的，就靠我们的身材的比例了。所以中间那个圆的其实就是其中一个股东。哇哇哇哇！看我逗啊！很想看你挖的哦，你挖什么啊？觉得汤很好喝。OK， 为什么我一开始就已经要在喝汤了？因为加上有点肚子饿，然后呢就热腾腾的食物放你面前，真忍不住。你喝了第一口的时候，你真的觉得哇！蒸肉面它的做法是切片，然后它的部位是肯定要用肉眼切成一片一片，这里一带所能够吃到的都是那种肉碎，然后我们的是切片。我们的汤底就是猪骨汤，猪的大骨为主要的材料，那个汤头是一路来都是从我们开业到今天是没有间断过的，第二天早上只是加水再重新加一个新的大骨下去。清汤的话呢，它的煮法是有加一个鱼露，因为来增加它的那种咸度。它的这个汤哦，用了这个大猪骨啊还有黄豆去熬煮的汤，它有一种很清甜的味道在里面，然后再加上用了很多这个猪肉啊猪肝啊去煮嘛，所以它味道真的特别的清新。这个叫做沙巴生肉面，那跟本地的那个猪肉粉感觉上很像，对不对？可是它的汤真的有不像，真的。Okay? 刚刚我还以为它的汤可能会很咸的，可是没有哦，这样子的味道刚刚好哎，我很喜欢。你知道吗？吃到这个，刚才我喝第一口汤的时候，我被它震慑住了，是因为喝的时候你可以喝到那个猪骨髓的感觉。嗯，你看它的汤头那白白的颜色，就知道了。是，好喜欢哦。OK。那当然，这个沙巴生肉面呢，它有一个主角还有特色，就是它的猪肉片还有它的猪肝，全部都是用盐啊，还有用那个薯粉去腌制过，所以你一咬下去吃下去呢，它特别的滑的，你不信？你看它，滑下去了，溜溜滑梯。那我吃的这个呢是比较粗的米粉，可是跟我们吃那个鱼头米粉呢有一点不一样，鱼头米粉它有时候可以更粗的。这个是稍微比细也再粗一些的。你看它的猪肉片哦，全部白白的，很奇怪，全部好像白雪公主、白马王子这样子。所以啊，吃着吃，这些猪都升华了。OK， 恭喜你们哦！你要沾一下它的辣椒。哦、OK。它这个辣椒酱啊，够辣。来来来，吃下的干捞。讲真的，它放了这个黑酱油呢，虽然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牌子，可是我喜欢就是它放得得宜的时候。就是你会吃到黑酱油，它本身有一种甘味，甘甘甜甜的，很好吃。然后真的不会说死咸，或者是只是某酱油、某蚝油的那种味道，你会觉得太无聊。可是这个真的是有深度，虽然它的这个干捞面是有稍微软了一点，可是没有影响到它的味道哦。你知道放很久了啦，刚刚来的时候，你看这个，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猪筋，你知道吗？哦。现在看起来好像猪肉，对不对？不是什么，可是它是猪筋，然后这个猪筋呢，挺珍贵的。猪筋呢，其实是一个平时吃不到的东西，因为它的做法蛮麻烦的，然后它的分量太少了。整个猪筋的部位，我们去掉它的油，去掉它的肉，只剩下那一层筋啊，所谓那个皮，然后就是这样，所以它的分量很少。之余的，它的咬感全部不一样的，跟我们所平时吃到那种肉类的咬感是不一样的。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我以为猪筋是比较稍微再硬一点点的，可是这个很 Q 的，很有弹性的，很 Q 很软，很容易咬断。对啊，很有弹性，猪筋有点像那个薄薄的三层肉的。哦，我觉得三层肉会比较水一点点啊，这偶尔会比较黏一点。这个它的那种肉性比较多，肉性肉质感比较多。我发觉你吃了这个白白的猪肉片之后变白了哦。哇，真的吗？
我觉得你变成像猪哎、欸。人家赞你，你要赞人家。哎、欸，猪有福气，它好可爱。这是真的来的、啊。眼泪都要流出来了啦，吃你的面啦、啊，下次讲多点好话、啊。像猪哦。OK， 珍珠。猪筋除了取得不易外，做工也复杂，需要靠师傅的耐心和经验去去除附着在猪筋上的猪肉以及脂肪。因此啊，多数的店家都不卖猪筋，而且价格偏高。老板说猪筋颇受顾客好评，还是坚持以合理的价格卖给顾客，太贴心了。